刺激吗？我就要吐。想想来点更刺激的。我们分手吧，祝你幸福。你哪儿去？再见。啊！你话撂一半，躲着不见，算怎么回事？你要跟我分手是吧？是。我能知道为什么？没有人了。谢谢你没瞒着我，祝你幸福。我祝你也幸福，你要幸福，听到没有？回电话了，刚才不太方便，我女朋友在这儿。咱俩分手了，还没吃过分手饭呢。按规矩，谁提分手谁请吃饭。我女朋友要是知道了不合适，管得够紧的啊！我叫你出来呢。一，咱俩吃顿饭，把那句话给挂上。二呢，是我找了一个男朋友，咱俩帮我看看。太快不快吧？饭也烂多了。这是我未婚夫。前任。我承认，我吃醋了。为什么人家还对我挺小爱非常好？二位永结同白头偕，早生贵。